整体哈，我觉得这个控制的情况哈，应该相对的是好的哈。即便爆出华南市场群聚确诊，但看整体的疫情朝好的方向发展，三号人维持百例以下，76例本土中，台北48例，就有41例都是华南市场案的。其次新北是台北的一半，多了24例，再来就剩桃园3例，新竹是1例，影响的县市剩下4个。看起来现在较棘手的就是台北3个市场疫情控制，但疫调和采检都还在持续中，北市夜市就已经微解封，人潮陆续增加，专家忧心就此疫情再扩大。其实回复在三级警戒里面，我们的要求不内用里面，其实在开放的同时，重要的就是人流的管制嘛。北市夜市微解封还是符合三级警戒，不过纵观全台，更关心的是7月12号有望解封吗？除了疫情之外，那就是要看全民的警戒心，然后跟大家的应变的作为的迅速。好，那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考量。毕竟疫情说变就变，三号又有多了10例的死亡个案，有3人是在姐哥出院后，2位分别因为心脏衰竭及肺炎并发呼吸衰竭死亡，而50多岁的案10743确诊后，因为没有什么症状，住在集中检疫所，直到6月20号姐哥回家，却在30号意识改变，送医后因为颅内出血死亡，但经调查发现他本身是有药瘾的个案，研判死亡和新冠肺炎无关。目前来讲，大概比较严宽的定义就是说，60天内的死亡都算哦。那60天后的死亡，就看有没有死亡诊断书上有写到新冠肺炎相关。美国更是把枪伤、药物滥用等原因死亡直接排除。不过目前台湾是以全死因呈现方法，没有天数限制，不会特别排除，得等疫情较稳定才能再做出定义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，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新闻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也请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